Hello，大概你的手表修好了哦。那这是你的3代 Apple Watch。那现在玻璃的话，基本上都蛮正常的，然后边框也都 OK。好，那我们来打一下密码3414。好，那我们来测试一下触控功能正不正常。那我手会去拉 APP，那我会去滑4个角。那基本上我这样子滑起来啊，都蛮顺的。手滑到哪里，那个 APP 就会跟到哪里，它基本上是不会有什么问题的。对，然后或者我可以稍微来手写一下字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今天小天气不错。OK， 那基本上都蛮顺的，那没问题。然后，因为这台有用那个一信啊，那我们来测一下基本的功能。像电话。好。是海巡188专线，马上由专人。OK， 那这样子功能也都正常。好，那返回键。好，那基本上我们来测左滑右滑，基本上切换桌面啊都 OK， 都没什么问题。那你回去的话再测看看，基本上我觉得是都正常了。OK， 那就到这边喽。